民主党人一直动员新的选民登记，他们或者走街串巷挨家敲门，或者拨打电话联系选民。这种参政动力部分来自将获共和党提名的总统候选人唐纳德·川普。川普提到有西语裔人士支持他，因为我们需要改变，我们此刻需要真正的改变。而这位民主党人觉得川普言论刺耳，我认为这可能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选举了。川普誓言要在美国南部边界高筑长城，民调显示多数西语裔对此感到不安。我一直是温和派，在某些问题上有时是保守派，不过我看到了这些问题对一些人的影响，比如川普说他要建一道墙。桑德斯允诺帮助那些有需要的人，这吸引了一些民主党人。桑德斯从很多人那里得到了小额捐款。每当我账户里有了足够的钱，能捐$15，我就会再捐$15，然后我就投身其中，我全力支持他。其他人指出，克林顿所取得的成就，在下个星期的初选之前，对共和党对手的担心，成为很多西语裔的参政动力。除此之外，人们还在办公民手续，好赶在11月大选前拿到投票权。西班牙语裔占美国人口的17%，在上次总统选举中，他们几乎是以3:1的比例投民主党的票。这一次，民主党再次动员西语裔踊跃投票。美国之音奥沙利文，洛杉矶报道。I'm Bernie Sanders, and I approve this message.